意外？那个意外，说你很危险。他想让我除掉陆岩。陆氏父子之间必然有嫌隙，不然陆岩不可能10年不回来。可毕竟是独子，陆长河当真要痛下杀手。眼不见为净是一种消失，白骨寂寂也是一种消失。不知道陆先生您指的是哪一种呢？穆小姐这么聪明，还需要我明说吗？不管是哪一种，风险都很大。所以，陆先生，我需要您给我一个承诺，我需要你足够的支持和信任。用我不亏，不然你也不会亲自过来。陆先生，您慢慢考虑。好。陆先生和那舞女走得很近，海城都传遍了。一个舞女竟敢跟我抢长河，真是嫌命长。哼！贱人，给我开门！你给我开门！我知道你在里面！贱人，给我开门！你们给我开门！贱人，我给你脸了是吧？嘴巴给我放干净！你要是敢动我，你就别想活着离开这儿。你别乱来啊！这话应该跟你自己说，再乱来我就不客气了。我跟你没完！看清楚了，是不是那个娘们给的你纸条？是那个姐姐。你倒是聪明啊，知道找个当晚要离开海城的人，可惜被我找回来了。臭娘们儿，敢利用我！不对啊，他怎么知道那天陆远要去西郊的？陆大少爷最近来的还真是频繁啊。不过是个承诺而已，他要就给他，总不能放弃这么好的一把刀。少男少女青涩的模样可真美好。谁啊？无论是我上次提到的舒儿，还是我刚才拿出照片，你的神情都不像这一切与你毫无关系。跟我有关啊？那我就自行处置了。你敢？谁啊？穆小姐，我是陆长河。从后门走。你干什么？既然你那么想勾引那个老男人，我当然不能如你所愿。你爹随时都会进来。他不是我爹。什么？穆小姐，稍等。你说什么？他不是我爹，只是与我父亲这样的一样的穷凶极恶之徒。我的父母，你的母亲，都是死于他手。你可真会说笑。既然如此，那你为什么不杀了他？因为我还没有查清楚他的真实身份。于外人而言，杀他就是弑父。穆小姐，我考虑清楚了，我可以给你承诺，让他滚。
穆小姐，你说什么？我没有听见。穆小姐，我可以进去吗？让他滚！陆先生，我现在衣衫不整，恕不能当面了。你要给我什么承诺呢？娶你，如何？拒绝的。合作愉快，陆先生。那我进府佳音了。陆大少爷，你说的什么真假？没有确切的证据，属实让人难以信服。马上离开海城，不然我就把项链扔掉。真的走吗？走还是不走，看天意吧。你帮我看一下，这里没问题吧？行，没问题。下次就多注意，看上次开会的时候多批评。哎，干什么呢？您好，请问还招人吗？我们安和实业呀，这上上下下的人员录用，都是需要董事长批准的。陆先生，你是在等我吗？穆小姐，既然你要成为我陆长河的夫人，再住旅馆就不妥了吧？来陆公馆小住几天。这么迫不及待。好啊。好心的老爷给点钱吧，好心的老爷给点。谢谢老爷。好吃吗？吃慢点，不够了还有，别噎着。谢谢谢谢。木兰，阿言，忘记跟你说了，别接穆小姐来家里小住。你不该来这里。你能奈我何？我知道你接近他的目的，我替你做，你离开海城。我也知道你接近我的目的，陆言，收起你的妄想。因为什么？出去！
些不好的事情，转移一下注意力。这样是转移不了注意力的，珠儿。我送你去。在坠落，是谁打破这片沉默？原来是我为所爱擦枪又走火。我不愿做个风雨中的飞鸟，也不愿长眠于深渊，只祈祷在下一个10年挣脱这黑暗，要巧言令色，要心思荒漠，我有朝执着踏过山河，让棋局逆盘，让命运反转，明知结局总不会圆满，我要和你并肩穿破黑夜的导火线，就算路途遥远，不惧风险。我是你天要娶的女人，被发现就完了。被发现又如何？我要和你并肩穿破黑夜的导火线，就算路途遥远，不惧风险。当一切的悲欢，尘埃落定，曲终人散，这孤勇的浪漫故事未完。我得赶紧去找长河。杯中夜色在坠落，是谁打破这片沉默？原来是我为所爱擦枪又走火。我不愿做暴风雨中的飞鸟，也不愿长眠于深渊，只祈祷在下一个10年挣脱这黑暗，要巧言令色，要心思荒漠，我有朝执着踏破山河，让棋局逆盘，让命运反转，明知结局总不